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非常感谢你们。好的，来玩这款《福音战记》。今天是11月18号，那游戏是今天下午2点正式上线。OK， 那我昨天就下载好了，然后原本开不起来啦，就是它会一直进入登录的那个读取的条，那个状态条。那我看了一下脸书，脸书是说重新安装就可以了。那我刚把游戏移除，重新安装 ，OK， 就正常，然后可以进来了。好，那就来吧。看起来是通关的玩法哎，然后要布阵，可以自己移动位置，然后挑战。目前的画风是走 Q 版的哦 ，Q 版风格，就头比较大这样的，身体比较小。然后这边有 Life 2D 会动，然后战斗也是 2D 的，这任务都是 2D。然后任务是在这个棋盘上可以移动，然后战斗，然后点击神技。哦，玩法上是这样啊，哦，棋盘战斗，这个是六角形的棋盘。好，我们输了，演示一下战斗系统吧。那我们又出来了，可以使用大招是不是？伤害减免。好，免费领取 S 级坦克 LV 4，要30分钟才可以领取耶，就是限制你要玩30分钟。那我应该是没办法领了，因为我大概就玩个20分钟左右吧。通常一个手游，他们大部分的新手教学大部分都10到15分钟吧，不一定。然后我还要再讲一下这些界面啊、功能啊、商城啊之类的。刚刚好像有听到一些语音吼，比较小声。这边可以加速，然后可以2倍，然后自动战斗。你都自动战斗，让棋盘策略的玩法就比较薄弱了。哦，一开始还是可以手动操作一下，这样比较有乐趣啊。那这边都有英文嘞，可能是国际服的游戏，然后把它改成繁中吗？OK， 那再来就要抽抽了吧，英雄招募一下。卡池有初级、高级，那这个我还没看到就闪过去了。获得一只莫尔温 S， 绿弓，属性是绿色的弓箭手，一个图示、啊。这边有红色的锤子，然后绿色的弓箭。有没有他讲英文？哦，比较小声。那我们再来调大小声吧。啊，差不多，战斗系统教学差不多是这样。啊，他干嘛打箱子啊？还爆炸欸！哇，我们死掉了，说。来，手动战斗一下。这个只能打一直线哦，那我是不是要这样子？他好像移动在这边啊，为什么我不能移动？这个是什么？长按的话，弹射。好，赢了。
好，那教学的话还算快，还算快，五分钟而已。哦，那我这个游戏先来吧。这边我们一个来看，先改 ID， 因为刚刚就直接进来游戏嘛，也没有创 ID 啊，创角色啊都没有。然后段位目前是这个而已，这个是什么？不知道，三一二三的三，罗马数字三。那目前我有三只。设置的话，音效可以稍微大声一点，刚刚语音好小声哦。然后语言的话，目前只有简中、繁中跟英文。这边是国家或地区哦，哦，可以选就对，这么多国家。那台服啦，吼，细分台湾北部、中部、南部、东部，还蛮好玩的。我看一下哦，游戏的话有什么资讯啊？只有看到他有事前预约登录150,000人突破。那目前社群有脸书跟 LINE 公告，哦，有没有150,000？这是序号吗？旧印 150K， 哦，旧印 150K， 待会我来换一下，是不是这边 JOIN150K？ 我不知道大小血有没有差啦，啊，好像有差欸，这样欸。存在哦，欸，奇怪 ，JOIN150K 啊，为什么不行？这边大小写还有空格哦，没有空格啊，奇怪。哦 ，JOIN150K 是不是要大写啊？我刚 K 是小写 ，OK，K 要大写，K 要大写。好，获得这些奖励。金币20K， 然后英雄经验进阶10，夺宝券，高级招募书5个，然后钻石1250。那你们想玩的人就先来输入一下兑换码吧。还有什么资讯啊？先这样吧，我们一个月来看新手精灵战力参考布阵，这个是那个啦，说明啦 ，help， 好，一些教学文字说明而已。那这边有一个功能解锁的一个等级解锁，好，让你知道你基本的时候会解锁什么玩法。嗯，看起来玩到47等才会全部开启。那这个是30分钟免费领取，我们刚好看到嘛 ，S 级英雄。这边是每日任务还有成就，这边还不能点， 11等才开。那强者之路，我将来如何变强吧，就一个一个来完成。那这边是聊天室，他们打这个字应该是一些序号分享，是不是？邀请码哦，邀请码。那卡池的部分有初级、高级还有爱心，爱心通常是友情吧。那我现在可以几抽啊？我现在只有六张啊。欸，我刚不是有收五张吗？所以我现在只有六张啊。好，那排行榜16等开。背包，刚刚收的这些奖励，然后游戏叫《福音战记》吧，所以主题是这个服食吧，我看起来是这样。我来看一下英雄的部分，这个亚伦看起来很烂哎，它是蓝色的，真的金色、紫色、蓝色。然后职业是坦克战士、法师、刺客、射手，我们这是射手。Do you know?详细资讯，符石哦。通常如果是讲求符石符印的话，会没有装备。Do you know
就是把装备这个系统换成腐蚀。因为我玩过类似的一些韩国的腐蚀的游戏，就是这样，也是这样，他就取消了那个装备的设定。这个很多啦，因为我们刚刚就升到15等，这边通常这个等级如果你要上去的话就要突破啊。I'm always ready to serve。好，没了，问完了，这次先不要吧。那我们继续，不能上，有没有？同名不能上。好，就战骑士玩法，然后通关冒险的战骑士玩法，然后有腐蚀系统，跟我之前玩的某一款游戏也很像。只是它这个是横版的，那个是45度角的。这是什么东西？释放一个屏障。哦。然后这个是敌人在哪里啊？这是什么？移动。哦，移动要先点这个。这样。啊，就稍微摸索一下，然后我可以放屏障吗？不行，我可以放在自己身上，可以移动。啊，不行，回来这边，这样子，因为我是射手嘛，射手距离比较远。那射手看起来是直线的啦。好，那结束了是不是？这边有个挂机系统，10等的话会开启。我现在已经超过32%玩家哦。好，那我获得了这只哦。那他说只能上场，目前是三只啊，三分之三。然后敌人战力23 K， 我32 K， 那我自动吧。哇，这看起来好帅，龙女耶！他怎么打那么多下啊？每一个回合你不见得只能放一个技能，你可以放好几个技能。我刚看起来是这样，只是它会有一个冷却时间呐。OK， 第一章新手教学差不多了。那这边要讲剧情，是剧情。Eventually, the human race seized the runestone of creation. 声音有点低沉，有点像机械音，有没有？ Gakken, the dragonkin, ambushed them with their entire clan's might.In the end, Cavill, Shield of Glory, sacrificed his life to wield the Runestone of Creation, defeating the Black Dragon. 不然平常我都是隔天再玩。那刚刚有中午的时候有玩一款游戏，应该有版权吧？还在剪辑，比较麻烦要后置。如果不行的话，还要自己重弄一次。那我们跳过吧。那。第一章过了。其实新手大概5分钟啦，然后刚刚我都是在摸索嘛，摸索一些界面。那这边又开始了，这样啪啪啪啪啪把这个第一章的这些通关，然后每一关有普通、困难、噩梦。我刚刚应该算初章吧，在城堡里面的初章，因为现在还在第一章嘛，拜亚尼斯。OK， 这种玩法就是通关冒险结合战骑士玩法。当然，你还是可以开自动啦。好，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功能吧。我们刚刚是稍微看到这边嘛，商城还没看嘛，看一下。这边的话是经验救援大礼包170，钻石储值，
哦，1-4，1-4，一开始都是1-4，之后就没有了，这个限一次而已。日理包，让你来点一下的啦，点完就没了哦，就每天嘛，然后每周、每月，然后之后你就要来储值。限时活动看一下，7天登录。那第7天可以获得这一只 S 级的伽罗，这边可以邀请好友。哦，我是游客账号，还不行。成长基金训练营，5天啊，哦，5天你要想办法完成这些奖励，然后就可以 领这些东西。不会拿25，然后加入工会，换塔换禁之塔10次，这感觉还好哎。不会太难，有的会做的比较难，就变成说你要玩好几个小时才达得到那些目标。那月度活动、冲榜活动，这边有冲榜活动，给那些储值氪金的玩家来冲榜。OK， 那这边都理论上都看得差不多了嘛，信箱。邮件没有奖励哦，你们要输入序号，就赢 150K。我一开始有用嘛，然后这是功能预览嘛，这边刚刚都看过了。OK， 然后再来就是这些地方会开一些功能吧。哦，这些东西就是新功能嘛，会一一解锁。那解锁之后就会在地图这边。那我来，也不能10连抽哦。那我来抽一下好了，机器 B 级好烂哦，蓝色的框，蓝色的是 B 级，那这种嘞，这种是碎片而已。哦，这个蓝色是碎，蓝色都是 B 级而已。那我在猜，紫色的应该是 A 级吧 ？S 应该是紫色的，有可能是 A 级。那 S 的可能是金色吧，金卡，反正测不到啊，我觉得这几率有点低耶、欸。哦，几率在这边，哇，0.053是怎样啊？这几率，那有没有写错啊？0.053这一只，夸张。然后这是0.533，好低哦。这个你们要乘以200耶、欸，是不是？还是乘以20？不对啊，你看哦，这个要乘以200，是不是？还是2000啊？有点夸张。比如说我们100%嘛，100%除以这个0.05%，这要几抽啊？太夸张了，这几率会不会太低啊？好啦，先不管，我觉得这几率好低哦，几率有点低啊。这要500抽吧，0.2%的话要500抽哎、欸，哦，夸张。OK， 目前为止我觉得几率有点低。那玩法上还可以啦，就腐蚀嘛，腐蚀，然后战旗玩法，那你也是可以开战斗，可以开自动的。好的，那就先这样吧，这边应该是邀请嘛，大家互相帮忙。那如果你想要玩这款游戏的话，我会把游戏的脸书啊下载连结资讯放在影片下方资讯栏位。好的，那本期游戏就先试玩到这边。好的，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我们下期再见喽，大家拜拜。